那个也是从山中推上来的吗？这边又有人。再一个回去，不知道有没有水。
一下，嘿嘿。哎，刚刚那边还有呢。我不知道啊，你要问当地人。路比谁家吧，我可不可以啊？对方看见，来啊！好啊，后盖我到这倒位来，你后边刚看到外地来，刚刚神奇的，不让招来钢筋啊！我交费啊！这猫手的我不爱，这挂着种猫的我不爱。所以你是要走下面那条、啊？好吧，下面那条再看一下。
该是有毒吧。油格是很少格，因为一个太招标了，因为但呢，其他人卖共党油，到哪其他先，他先入过。刚刚阿伯走那台应该是部落，我刚打那白鹿部落那个打卡点只有五个人打卡呢、欸。乖屌呢，还要加几条？那叫吃，人行山路的，咱所以要行白鹿路，白鹿路路，有哦，有诶，要行阿伯行迄条。